来找好兄弟，拿落他姐家的鞋，姐俩不知道做了什么交易，结果兄弟把他喝多的姐姐扔给我自己跑了。现在吗？好不好看？行行，那你等我啊。啊，好，我现在过去。这啥意思啊？你要走啊？啊，那啥，我有点事儿啊，我先走。那你俩咋的呢？什么咋的？你有事走你的呗。我跟小顺再喝点，来，干了。不是，这怎么喝这样啊？咋整啊？姐，你没事吧？姐，哎呀，滚！你不有事吗？赶紧走。不是你别在这睡呀、啊，你在这睡着凉了怎么办？你回屋睡呗。走，姐。哎，别动啊！得，喝多了上头了，不行，你在这看会儿吧。我看啥呀？我也撤了。你撤什么呀？撤啊！我给你喝的酒，喝完了你不管了。啥酒跟我喝的呀？那不一起喝的吗？我咋管呀？我得回家呀！我演，你继续给我演。你心里是不是巴不得照顾我姐呢？不是，我演啥了呀？装，继续给我装。你说实话，你告诉我，你是不是相中我姐了？我，不是，铁子，你说这话啥意思？来，我问你啊，你昨天晚上去我姐家啥意思？啊，完了还把鞋落那儿，你是不是想制造二次见面机会呢？不是，这纯纯误会，我跟你说。你呀，你小子太嫩，我姐比你大，你呀在她面前不行。不是，没有，我真不是我。哎呀，我不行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着急走啊。哎，不是你走了我咋整啊？你看他整呗，万一咱俩都不在，他出点啥事你负责不？他你姐，我负啥责呀？哎呀，你别磨叽了，这么磨叽，我最多一个小时就回来了啊！看着。哎，不是兄弟，那你可不能骗我啊！你给我记住了，我姐比你大，你就是再喜欢，你把你那个小种子给我埋心里，千万别施肥，也别给我浇水，听见没？等我回来啊，给我埋好了，我走了。啥种子不种子的？你，哎，你早点回来。啊、哦，不是，你没喝多啊，姐。头还有点疼，你过来坐呀，你站那干啥？啊、哦，那个啥，你没事，我就先回去了，我。谁说我没事了？你这不是醒了吗？我看你挺清醒的，在这不合适，这。嗯，那行，一起走吧。啊？不啊？什么啊？你先送我回去，你再走呗。不是，咋的？鞋不要了？那。